好，同学们看一下题目。题目像我们说啊，这是一个双曲线的方程式。好，那我们要找出它的焦点的坐标在哪里。好，首先我们看一下，它的分母的部分都不知道是多少，而且中间是加，怎么会是双曲线？代表说分母一定是有一个正一个负。好，那这哪一个正哪一个负？那这一题比较简单。好，因为它是10减 k 跟5减 k， 用5去减一定比较小嘛，所以我们可以知道10减 k 是正的，5减 k 是负的。马上先找出 k 的范围可能性。好，那这一题呢 ，k 就一定会夹在10跟5之间。好，所以这样子前面才会是正的，后面才会是负的嘛。而且我们可以知道它是一个左右双的双曲线。那如果说分母你没有办法直接看出来怎么办？没关系，老师教一个方法。好，分母的话一正一负嘛，那我们就让它这两个式子相乘要小于0来解不等式。好，那现在我们已经直接判断出来，这里比较简单。哦，可以用眼睛直接看出来 ，k 就夹在5跟10之间，所以5减 k 是一个负数。好，那知道这些条件之后，题目说我们要找焦距，啊，因为要找焦点嘛，所以要找焦距。那 c 要怎么找？现在有中心了，中心就是0跟负1。那我们现在要找焦点是要有 c， 哦，从顶点啊，从中心的位置往左右，第三左右双，所以往左右一个 c 的单位长。啊，那到底 c 是多少？ c 呢，我们利用 c 的平方等于 a 的平方加 b 的平方来做计算。虽然说这一题 a 跟 b 并不实际知道它是多少，但是如果把它两个相加 ，a 的话就是10减 k， 那 b 不是5减 k 哦，注意，因为5减 k 你要把它当成一个负数，所以负号往上拉之后，其实 b 平方呢它是 k 减5。好，要把它负号往上拉嘛，所以要变号，所以变成 k 减5。那这时候你会发现，虽然 k 多少不知道，但是它已经被消掉了。好，所以我们可以知道 c 平方10减5，哦 ，c 平方是5，也就是 c 就是根号5。那我们现在从中心0负1往左右根号5的位置，所以我们的焦点。01是我们的中心，从中心往左右根号5的位置就可以得到我们的焦点，所以焦点坐标就是正负根号5跟负1，y 坐标不变，非常的简单。